妈，我爸这么穷，你当时怎么就看上他了？哎，别提了，当时就因为瞎了眼才嫁你爸的。爸，那咱家为什么这么穷啊？哎，别提了，当时不因为你妈眼睛瞎了吗？钱都给你妈治眼睛了。哥，我要找小石块。你喊吧，一会儿他就出来了。你看着我冒出来了？你过我给你看看吧。咋个嘴？这怎么问？你照看就摸哪壶不？不用问，你隔着就行。隔着烧开再晾凉，晾凉再烧开，烧开再晾凉，晾凉再烧开，不用你管了。这洗衣机里的衣服洗完哪晾啊？晾满了呢，赶紧给你盖满头了。俺们晾了，可别坏了，给他晾了，回来给你穿。媳妇儿，待会儿把这裤子给我洗一下啊。行，我再给你沐个浴，退个油，等会儿我再给你按头。那你过日子真是老太太劈叉，难度太大。吃饭不等我呢？咱们俩吃个饭还得等你，还必须得从太阳升起等到日落黄昏呗？怎么的？还得坐上满城满女婿，你就在酒色和肉林呗？你手起一坐不动，能坐四十多分钟？我妈还寻思你是兵马俑，让你一红灯了你。亲一个，可拉倒吧！中年夫妻亲一个，我们不能做好基友。媳妇儿，我晚上不去，去你喝点酒。哟，心里长草了，胡子显小了，兜里有俩钱了，嫌弃老婆孩了。你不说你以后都不喝酒了吗？你爸的承诺就像放屁，当时今天种地，过后苍白无力，回家永远都喊累。半夜抱我手里就不睡，媳妇儿一觉就嫌烦，兄弟喊准到位，干啥啥不吃，吃啥啥不剩，屁人是没有，驴脾气挺大，你爹爹啥也不是。哎，喝牙疼，这菜稍微有点咸呢。我和你说我牙疼，那你喝点热水。我都这样了还不关心我？要是那天我得了绝症，我看我还诅上你。要真有那么一天，就是找我爸去。算你有点良心，给你风风光光的给你办了。哎，你喜欢我吗？啊？我问你喜欢我吗？喜欢你啊。你喜欢我啥呀？问懵了。我喜欢你。开始胡走。我喜欢你，因为你就是你。就像我喜欢吃草莓，就只能是草莓，草莓汁都不行，所以只能是你，李文亮。啊？李文亮是谁呀？我他妈叫陈佳琪。李文亮是我给心里给你起的名字，好听吗？你告告我，李文亮是他妈谁呀？这干啥呀？你像我病着，你磕着我咋整啊？不是能磕着你吗？我反应快，我一低头，我一低头，我一低头，你没磕着，我站直了就磕着了呢。来，你站直，我看看。你别来回这么晃呢，你就放这块儿。啊，你放。慢点，别来回晃。啊，我知道了。磕着你了吗？磕着了吗？你自己多高，心里没数吗？咋回事呢？穿错鞋。